王大厨啊，哎，我记得你有一个绝活菜是吧？拔丝鸡蛋，今天还能做一份吧？可以试一下啊。今天咱们来找王大厨挑战一下，这是一道非常高难度的菜——拔丝鸡蛋。先来个鸡蛋皮啊。好的。哦，把它给叠一下，在咱们字典里没有失败2个字。一点没删，好，很成功。这个不粘锅是技术。再来个大半勺，哇！哇，分毫未粘。这个可能粘了哈。这个不放哦，这个没放油的原因嘛？哎，这个没抹油，但是油温度控制的蛮好哈，中间一点无伤大雅。对，这不很好吗？摊好鸡蛋皮啊，是这个菜成功的第一步。哦，这是第3张饼。第3张，看得金黄呀。最后一张。好的，事事如意。漂亮。哇，锅中放油，放到盘中备用。哦，这是脆炸粉，加入面粉。好了，鸡蛋皮放里边，来炸一下啊。把这个鸡蛋皮裹满了这个糊。哦，这一炸，看起来都酥起来了。这东西炸比较麻烦啊。是，说白了就是个功夫菜。是的，鸡蛋皮、面糊都不值钱。对，就这个功夫呀，耗费巨大。哦。对，炸一点，捞出一点，要不3汤的它不一样酥，然后在最后附加一下。来，好，这是最后一锅了。咱们复炸一遍啊，2次复炸。对，这菜色泽金黄，真漂亮。这就叫酥黄菜。哦，是。咱们大吉呢常做的这个拔丝鸡蛋，其实原版就是东北的酥黄菜。哇，真漂亮！取一勺白砂糖，加点水啊，再来点油。哦，就是油水混合熬法是吧？对。哦，还真见功夫。哇，大爆转小爆。咱们常说的那个糖霜的话，就是这个步骤吧？挂霜。哦，挂霜。哎，这样就可以差不多可以挂霜了。哦，果然是名厨哈，科班出身的专业厨师，又是摆地摊的哈。这已经很绵密了哈。好了，成不成就在这一步了。
已经可以了啊。哦，看稍微一晾，好，咱们下座。哇看见丝了吗？哇，何止是丝呀，太丰富了，就像瀑布一样，飞流直下3000尺呀。这天凉哈，你看是这么一出哇丝，你看没？咦，好嘛，这是一道成功的拔丝鸡蛋哈。哇，开始装盘儿，没挑就净丝儿哈。哎，因为天现在凉了，出丝块，是是是，凉的快，看没？哇哇，太好了！这一道色香味形俱全的拔丝鸡蛋就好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